友快结束了。哇！到了新生水机场，准备开始北海道之旅。哪一位是值得一试？拉面，拉面。都是虾的虾酥吧。大概要坐10分钟的公车。哎，天气超好的。这次拿到了 Oryx 的车，蛮新的，顺利的就连到了 CarPlay， 然后还有繁体中文可以使用，它还有附很可爱的刷子。这次第一次就没有方向灯打错了。嗨，驾驶先生，我们现在在开往洞爷湖的路上，它距离那个新千岁机场是1个半小时。我们在欣赏路上的融雪美景，有一个充满白头的山，但有点不太确定这是什么山。你还有录吗？正在录。机场出来以后，就先去洞爷湖住，然后再前往小樽。但在小樽的路上，我们想说会先在金鸡石停留一下下，然后小樽完以后就回札幌。它是甜味比较重的蓝莓，不是那种酸甜。根本没有。哇，雪变大喽！到我们的住宿了，停车场都是雪。耶！好了，成功到洞准备爷， check in，到洞爷湖了。我们的小红。はい。あとは不会结冰的湖。景色。地方。哇。外面还有一个户外沙发区。对啊，要走出去一下吗？好。就会有一点白头的山，然后地板也是雪。它还有一个大长椅，可以疯狂的拍照。准备去2楼吃晚餐，我们是在酒馆吃。
现在是早上9点，要再泡一次，准备11点要退房。我们在等温泉水中，然后边泡可以边看远方的羊蹄山。饭店退房以后，我们现在要先去附近的展望台。现在有点小飘雪。好吧，它上面就还有点白白，真的超级像水墨画哎。现在附近的牧场吃冰淇淋跟布丁。整片都是雪。酱油啊，也不知道。黑掉，好狼狈。半路停下来，淋个雪。我再跳一点点。这里拍照还蛮浪漫的。今天没有风，其实没有到很冷。停雪车，工作中。到经济市了，但摊贩好像都没有开。我们现在先到处走走，没开。走。这个人直接把积雪当床哎。有无障碍跟走路。小心啊！太危险了，被封起来了。这个是明水公园的羊蹄山涌水。大雪纷飞的样子真的超级美。
在去小樽，被冻伤了我的鼻子，好冷哦，好冷。临水公园往前开有一家便利商店，我们就买了一些东西，先来吃午餐。我们要吃的汤咖喱没有开，好可惜。炸鸡，还有一个鸡肉串，猪排咖喱便当。完食，出发小樽。天黑，下午5点前成功到小樽了。我们现在停饭店的停车场，准备走回饭店check in，准备要去吃荞麦面。好多口味。有嚼劲，然后很清爽，不咸有甜味。饭后有附维他命 C 的煮面锤。宵夜时间肚子饿，我们来饭店附近的居酒屋，这里。大丈夫。你作った人に言えば。俺昔ローソンの仕事するからまたそうそれはあれだ誰も悪くないあるんだってまたからすると親もから来てる量ってすごいのがあるからすごい気遣ってるんですよ私は思い出してくださいでかいよ噛むでめっちゃなんか持ってて俺は懐かしさとなるから1ミリのそういうのない人は小樽站前面的十字路口，旁边走路2分钟就会到三角市场。到小樽，下大雪，哦，寸步难行。挖我们的车子，哇，超深的。哦。加油，快结束了。这个头发也是。Hello。停车场的车都被盖棉被。左侧这一整条都是小樽运河，会有一些游客之类的在这边边拍照，但雪真的很大，然后停车场有点难找，我们就懒得下去了。逛上电街前，我们先来贴脚底发热贴。目前有感觉吗？目前没有感觉。准备逛上地铁。所以不用担心钥匙不见。现在整个世界都雪白的，眼睛超级刺眼。辛苦这位停车开车职业雪地驾驶。好黑哦。店员说要1口塞，不然草莓汁会爆浆出来。
这是大爆浆哎。现烤鱿鱼丝，有半起司一半原味的。好贵呀！这个是看不到停车线的停车场，赶快进去吹暖气。哇！哇！天哪！哦！微温中开箱一些伴手礼、小珍手链子，他们店的位置哪里？这些鱿鱼干本人、金果，还有馅的夹心饼干，外面包黑巧克力的夹心饼，是鱿鱼口味，然后还有虾子口味、含栗贝口味、哈密瓜苹果口味的白巧克力，口味的夹心饼干跟限定口味的4种起司饼干。看到新闻说1月8号有那个暴风雪的警报，真的是稍微有点不方便，越下越大，然后车子里面就会起雾。但是要从小樽开往札幌市的路上，车程大概是1个小时。我们现在是要在大雪中开上高速公路了吗？好紧张哦，小心开！哇，那里雪太厚，没办法通行。不明城的平地上的第一台车，现在只能沿着就是旁边这个线，沿着它开，有超级多台车都会不小心撞进去这个旁边的雪堆里面，所以要开得很慢。晃到头超晕。现在开始。但是哇！在10分钟终于要到我们札幌市的饭店了。嗨，今天是第几天？今天倒数第2天的札幌，昨天大雪，现在大太阳。还有一个很可爱的 200车。今天的路好走多了，而且也没有暴风雪。我们现在要去2条市场，赖床好久了。2条市场。寿喜烧，包场，
前往北海道神宫的路上，我们今天颜色有搭到，叮叮。今天晚上好像晚上11点的时候，还有看到路上铲雪的车，就很辛苦的在作业，所以今天路况就感觉非常的平坦好开。也堆起来一坨一坨的雪。神宫附近的停车场上都是免费的，我们现在要先去看有没有位置。噔噔噔噔噔，北海道神宫第3鸟居。下雪的地方总是看得到小鸭子。表参道，来朝圣的、来拜拜的人超多的。福生吗？福生，先假设它是。小鸡。今年你的鸡？等一下，我看我没拍到。鸡。益兴隆开运招福的吉祥物。另外一种。1号小鸡。我们今天提早1个小时打烊。神宫要关门了，我们来偷吃一下关东煮。前一晚暴雪，今天拍起来超漂亮。超级无敌好买！这个冬天限定口味是草莓的，谢谢开灯。原本的原味，硬的巧克力，然后红茶口味。小布丁一个是就是巧克力口味，然后一个是牛奶口味的。是巧克力，然后它这个好像是坚果口味、蓝莓口味跟焦糖口味跟栗子口味的蛋糕。来未驾驶的，是里面2入的。早上快要7点的札幌，是一次2条市场，为了再尝一次帝王蟹。好冷，好冷。